收看 T 台真心话。今天跟我一起来主持节目的是我们的这个 TVBS 大陆中心记者林耿贤。前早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我是主持人钱怡君。今天呢，我们先把镜头导向这个美国的纽约哦，纽约的0号病人今天现身了，他接受美国的电视新闻的专访。他说他在鬼门关走一遭，却以为只是轻微的咳嗽。可惜像这个50岁的犹太裔的律师哦。他被定义为0号病人，可是他很勇敢的出来接受媒体访问。我在想，如果这件事情发生在台湾的话，你被定义为0号病人，应该就此隐姓埋名，不敢出来了。没有错，其实我觉得他某部分还蛮勇敢的，他愿意出来分享他发病的过程，让更多人知道说这个发病的过程到底是怎么样。或许你自己不知道自己得病，像他就是这样，他当初不知道自己可能得了新冠肺炎，所以他出来分享了，当时以为是感冒，幸好他妻子有发现。事情是发生在今年的2月底3月初的时候呢，这个50岁的犹太裔律师，他叫加布兹，他是整天都在办公室桌前这个办案啦，在看卷宗哦，他当时有听到新冠肺炎相关的病患，可是他觉得说那是你有出国旅行嘛，比较危险。可是他没有出国史，他那一阵子都乖乖待在纽约。他平常的轨迹就是家里跟办公室，所以他觉得我不是高危险群啊，我不用特别注意啊。一直到有一天他在咳嗽，他想说可能是伤风了，可是咳嗽了一阵子，并没有起色。这个时候呢，他去寻求医疗的帮助了。今天这位0号病人，纽约的0号病人，他也接受了媒体的访问。我们来听听看他怎么说的。I had a cough, a slight cough. One night I woke up, and this was a few days before the diagnosis, and I had a fever. It was a low-grade fever. I had no intention of going to work. I went to the doctor. And he examined me, and he said I needed to go immediately to the emergency room. 如果我们把时间倒回大概2个多月前的2月底的纽约，那个时候呢，全世界，尤其我们台湾，已经都在报道有关新冠肺炎疫情的事情。可是你知道美国吗？尤其是川普，美国人觉得这只是一个流行感冒啊，干嘛那么紧张？尤其像他算是高知识分子，然后他觉得说，我又没有出国，我听过新冠肺炎，可是我没有出国，我只是咳嗽而已，应该没那么严重吧？其实刚他出来的时候讲这件事情，我觉得可以从他的例子听到一些故事哦。其实一开始他一直咳嗽之后呢，他有去诊所来就医，但医生告诉他，你这可能是肺炎的症状，没有告诉他这是新冠肺炎，因为当初可能不知道什么是新冠肺炎，事情也没有流传到美国去。那他自己也说了哦，他没有出国，而且我身边也没有人有这样的症状啊，所以其实他不知道当时是状况是怎么样。幸好有他的老婆发现有异状，有一天呢，他陷入昏迷，就像他刚刚自己讲，他发高烧，所以他送医治疗。到了医院的时候呢，医生跟他说你要立刻到急诊室，所以他的太太找来了救护车。他太太也很感慨啦，他太太长这样哦，他太太说，一个健康有朝气的人，没有想到一夜之间病得如此严重，在当时真的让人非常的震惊。而且他太太也说他也说了，他太太做了果断的决定，才救了他的命。因为当时其实连他还有他的家人，甚至邻居，还有他的妻子，通通都罹患新冠肺炎。幸好有他们发现说这个新冠病毒感染了，所以就医之后才发现。而且他在加护病房当中昏迷整整3周，他醒来之后呢，他对他太太说，就是我爱你，感谢你有发现我得病了，帮我送医这样子。尤其是人在最困难或者在最危急的时候呢，身边的人不离不弃哦，一直照顾他，对他来说，这个生命的这个价值得以彰显。也许平常跟老婆常常吵架，可是在这个时刻，他觉得老婆真的是救了他一命，所以他第一句话就说，对着太太说我爱你。然后呢，因为他住的地方整个社区甚至是邻居全家都被感染了，所以呢，包括了纽约州的政府也立刻来找这个所有的国民护卫队、国民警卫队进驻消毒，最先成为纽约的控制区。New Russia 这个地方是在纽约比较郊区的地方。然后这个律师他是在曼哈顿上班，所以他的行动轨迹也因此在这个
无意间可能也传播出去了，所以他被定义为0号病人，他是纽约第2个确诊的病人，只不过是他是第1个被送到急诊室的，所以纽约州的州长古默就定义他为纽约的0号病人。其实像你说，其实如果这件事情发生在台湾，包括了第1个确诊的病患都不愿意出来接受采访，我觉得他还蛮勇敢的。是他其实是现身说法啦，把他自己的这个罹患这个疾病的这个经历统统讲出来，然后也让大家知道不要这个小看或者是忽略了有一些小小的病灶，包括咳嗽，包括发烧，这个可能在这个非常时期都需要去看医生做进一步的检验。不过呢，现在纽约甚至整个美国呢，对于这个新冠肺炎的疫情呢，大家其实是人人都蛮惊恐的，跟2-3个月前比起来，现在的美国人很有警觉了，而且现在美国还出现了一种怪病，据说啦，都在儿童之间流传着。这个怪病呢叫做川崎氏症。因为它最早是出现在儿童身上，最少有10个州出现了相关的病例哦，其中纽约的病童数增加到了93人。大家就怀疑它会不会跟新冠肺炎有关呢？它出现的这个所谓怪病呢，因为为什么会叫它怪病？是因为很多家长都说，或者是很多医生都说，你很难定义它到底是什么样的病，只能说它类似川崎氏症。那我们先来看看什么叫做川崎氏症。这是一种全身血管发炎的疾病，最常见的症状是不明原因发烧、颈部淋巴结肿大。红眼，眼睛会变红，生殖器部位、嘴唇、手掌、脚底会长出皮疹，其他症状还有说喉咙痛，还有腹泻，而且有一些患者在经过罹病1-2年之后，他可能好了。有一些小朋友的心脏，它特别好发在小朋友身上，会形成冠状动脉瘤，因为它的病因现在还不明朗，所以呢，可能是感染引发了自体免疫的反应，可是感染到什么呢？现在纽约或者是美国有一些专家就在揣测，或者是严重怀疑，是不是跟这一次的新冠肺炎的这个病毒有关系。其实你看到它的病症，包括了腹泻啊、发烧啊，甚至长出疹子，这些似乎听起来都跟新冠肺炎有点相似啊。所以现在他们就积极去研究，到底这个病呢跟新冠肺炎有没有关系？那到底它是不是川崎氏症？现在医学专家都要在研究调查。是纽约州州长古默也说了，现在纽约有将近100个小朋友罹患了这个怪病，其中有3名小朋友已经很不幸的已经被这个疾病夺走了他的性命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图哦，这些小朋友罹患的这所谓的怪病出现的病征，包括手打开有一点疹子哦，起一些皮疹，脚也是，然后舌头伸出来，嘴唇啦这边都会红肿，长皮疹，还有包括这应该也是身体其他部位，手臂也是长出一些皮疹。现在当然，所有包括这个医生还有医疗专家，通通都在这个很审慎的在检视当中。不过我知道美国很多家长现在是有一点点人心惶惶，没错，因为不只是在纽约，像这样的怪病，其实已经横跨纽约10个州，有很多医师通报。他们家的小朋友有得了这样的怪病。其实还是要提醒家长，如果发现自己小朋友家里身上有发现的奇怪的症状，还是要到医院来就医，让医生来诊断。我们只能说呢，新冠肺炎就是新冠病毒哦，这个病毒非常狡猾，它有很多的变种，而且不断的在变异当中，是不是有可能在侵蚀或者是发展出其他的病灶或是其他的疾病？现在呢，其实大家都还在防堵当中。而美国的疫情到底现在走到什么样的地步呢？当然，川普因为他要连任，他要救美国经济，所以呢，他一直说我们现在美国的疫情已经和缓了，已经从高峰期往下走了。可是，等一下，有人打他的脸哦，这是美国 NBC 电视台，他独家取得了白宫新冠肺炎工作小组的内部报告。滚贤，我们做记者的，有时候为了要拿独家新闻，可能会用很多的关系去接近某一些政府部门啦，或是企业部门，想要知道很多的内幕消息。NBC 的记者蛮厉害的，对，没错，他从白宫的新冠肺炎工作小组就是一个特别小组，去拿到了这个文件。就在川普一直说，可能美国的疫情控制下来了，但他这个报告中显示了，疫情大爆发已经从沿岸的大城市转移到其他地方。他说了，病例仍在激增。这个内部报告透露出很多内幕啊。这份报告是在5月7号来公布的，比较美国各城市最近1周的比
病例呢比上一周增加了许多。这个报告显示出美国的疫情并不像川普说的那么乐观。是因为川普其实可能他也是要让美国人安定民心啦，或是让大家保持一些向上的活力哦，所以他一直说现在美国的病例呢已经往下走了，甚至我们的检测量也很高。可是还是有很多公卫专家不相信，或者希望用更审慎的态度来面对这个世纪的疾病哦。包括了白宫的所谓的特别工作小组的内部报告显示哦，比较美国各地城市最近一周，就是5月7号的那一周，跟上一周来比哈，有72.4%以上的10个城市，就是美国内部有10个城市哦，它增加新冠肺炎的病例哦多了70%。哇，这个数字听起来是蛮可怕的。有哪些地方？包括田纳西州首府纳许维尔、爱荷华州的首府迪蒙，其中有一个地方肯塔基州的中央市甚至暴增650%。这个数字其实听起来蛮惊人的哦，因为我们都知道台湾确诊数才几百个，大家都相当惊恐了。你更何况能想象，在美国一个城市里面增加到了70%几，甚至650%，这个数字相当的恐怖哎。因为美国的国土广袤哦，过去大家可能会觉得是因为像是譬如纽约它的疫情非常严重，那大家可能就是尽量避开纽约这个地方，其他的地方因为国土很大。比较没有关系，可是现在如果依照这个报告的内容，可能大家都要小心了。他如果往这个美国的内陆或是内部其他州和城市来蔓延的话，可能这个危机就大了。而且再加上您说的这新冠病毒相当的狡猾，甚至现在有许多是无症状感染者。如果这里面报告看起来应该是写确诊嘛？那如果是有无症状感染者又传播出去了，像刚才那个律师一样，他到曼哈顿来上班，这途中可能会传染给许多人。那这样城市里面爆发开来，是不是传染会更加严重？是。耿贤不知道有没有去过纽约？纽约有没有去过？好，其实纽约这个大都市哦，让大家着迷哦，或是吸引这么多观光客的其中一项原因，可能就在这里。纽约百老汇，纽约有名的像是第5大道可以去 shopping， 这个百老汇其实可以说是一个不夜城，它是一个区域一个 area， 你看到它有41间的这个剧院，非常密集哦。那过去我们第一次去纽约玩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说哇，钱子你要去百老汇看这个歌舞剧吗？你记得像 Cats 这个猫，还这个钟楼怪人这个歌剧魅影，对，歌剧魅影，像这几个歌剧魅影的这个戏的海报在这。这么多的经典名剧都在这里演出哦，很多这个票是一票难求。不过从3月15号，古默宣布纽约开始封城，禁止500人以上的大型集会开始，整个这个百老汇可以说是没落，变得非常非常的冷清。那相关的工作人员当然完全没有收入哦，那他们该怎么办呢？有一些在隔离，有一些在自主管理，他就在自家的阳台唱歌，也鼓励大家要渡过难关。我们先来看看这段画面。好，你现在听到的是纽约百老汇一名歌剧家，他在自家的阳台开唱了，底下呢也有很多的观众在为他鼓掌呢。其实大家知道，很多纽约是这个人文汇足的地方哦，全世界各地很多的这个包括艺术家啦，各式各样的人才都集中在这里。那当然卧虎藏龙之间哦，在这2-3个月你不能工作，你也不能表演，大家在家里都闷坏了。不过这个歌剧家他特地在他的阳台开启一个现场演唱会，其实呢也是某种程度也是希望说，好，百老汇这个地方能不能够快点开幕。就是开演恢复正常，因为不仅是他们没有收入，还有包括很多艺术的创作的能量也因此被暂停了。其实你刚刚提到许多观光客一来到纽约，可能就会来到这个地方，所以是不是纽约百老汇剧院这里的经济也受到了重大的影响啊？是，它其实完全被重创。你想想看，2个月没有办法开张哦，它从3月12号
开始到现在整整1个月，现在是5月14号，整整1个月哦，都没有办法开门做生意。所以它这个地方有一些像协会那样子的理事啊、主席啊，他们也一直在跟这个政府寻求沟通哦，希望能够赶快开始工作，不要让它一直熄灯下去哦。那有41座剧院，何时能够恢复营业呢？不知道，因为现在政府包括古默的说法是5月15号4个阶段重新开放。可是这个4个阶段呢，它是把纽约州划成10州4个阶段，4个阶段它有很多的但书跟限制哦，包括第1个阶段，他们觉得你这种休闲啊、娱乐或者是艺文活动，其实没有那么紧要，没有那么紧张，所以你比较慢，你慢慢等一等，再等一等吧。他想是第1个阶段是包括营建业还有制造业，像是营建业啊、基础工程啊、制造业啊这些，可能要赶快让它恢复，所以这是第1阶段。那第2阶段是零售跟地产业哦，包括一些百货公司啊、商场啊，他们其实已经哀哀求告，也都快要死掉了。很多业者也说他撑不下去了。第3个阶段是餐饮业，包括了艺文娱乐产业。是排在最后的，看得出来，纽约其实也积极的复工复产，但是娱乐他们摆在最后面。是，不过这也没有办法哦，大家还是得共体时间。